四战敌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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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操五战敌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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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打 BQ 了啊，兄弟们，刺激！珍宝阁绝杀大招，超级地平大阵，战敌一家紧张刺激，看鱼岛老王呆瓜如何力挽狂澜。然后他应该就是啊，想了一下，还是用一套别人没有的阵容啊，这点的龙宫是不赖别人的啊。连西兰带风人，我擦！哎呀，出地厅了，兄弟们，我说了，全场第一次出地厅，就是第一次赛点的来临。第一个地厅可能单纯的是用来消耗资源的。女儿村直接起了个纸人啊！笑罗汉没笑准。这回合就是呆瓜不舍得给资源啊，就是我可以扔尺子，但是我不扔啊。我觉得这个地厅没有威力，我赌你没有威力，你没有威力，我起个主人啊。你再出真地厅，那个会血赚。啊 ，nice， 呆瓜牛逼，呆瓜没扔尺子血赚啊。这样的话是连后几回合的地厅啊都没有威力了。骗尺子，呆瓜没被他骗啊。你猜我的枪里有没有子弹？给对面指挥上的压力是一定有的，这对面每回合都要看自己剩多少蓝，能不能出手啊？鹰击可能是150点蓝啊，单秒飞沙走石是150啊，三倍真火是30。对面的地厅刚才本身应该是连着出的啊，孩子被灯笼咬跑了，直接换了仨地厅啊，终极冲刺了，兄弟们啊！形势有点危急，但是很刺激。这波要是拿下的话啊，可能就拿下了。这一回合基本上决定胜负了，兄弟们。这波防住啊，咱们资源的倾向就已经全向咱们这倾斜了啊，直接出了仨地厅，零元都很够啊，都能出手，就看能不能猜对。三台路虎啊，停在了对面。看看呆瓜是扎他轮胎啊，放他气儿，还是锁他车？低速罗汉，兄弟们看看刷没刷？三只地厅，哎，猜的对不对，兄弟们？俩战敌太猛了啊，看能不能猜对？操，都他妈不如我，我在场外都猜明白了啊！别闹，两个都猜错了啊，仨战敌。仨战敌啊，仨战敌，太凶了啊！四战敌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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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呆瓜要是啊，我操，五战敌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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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的 BBQ 了啊，兄弟们啊，五个战敌，数据有罗汉不得秒一万啊？他是一个没猜对啊！这把要是我去就赢了，可惜我只是号上场了，人不在啊！这他妈要刷了，兄弟们啊！五战敌肯定行啊，五战敌还不行，而且他速度很慢，法系都能加上。哎呀，我都不敢看这数据，我操！还好啊，还好还好，给龙宫弹都炸出来了，龙宫多坚持坚持，别再出法连了，别出法连啊！法连你看有法王的宝宝都扛不住啊！我操，太凶险了，兄弟们啊！这回合这地厅五战敌加上了，月月为什么能看得比我提前一点啊？还行吧，还行啊，宝宝还是比较齐全的。下回合那个地厅还是有点威力啊。没事啊，稳住。大金啊，直接卡野化生，舍生啊，已经急了，开始舍生了，防御不要了啊。哦，为什么要死亡那一下？没有为啥，他们趁着能出手，有几回合蓝啊，这个宝宝神的就属于是很给力啊，很关键，要不然直接被冲没了啊。月月是从未来穿越过来的，他说下回合会慈航，这回合龟速的宝宝拉起女儿村，月月你不会是瞎说的吧？哦，我操，真慈航了。
头数，瞬间除了女儿孙以外，人和宝宝全出齐全，可能还有一只超级千足司机。三，有点刺激呀 啊！对面把所有的招出完以后，就轮到我们主力厅了。韩斯用了幻境术，哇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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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给龙宫弄出来啊，是为了下回合栅栏啊。别整太多，大家都不舒服。关照，来炸盘丝，炸盘丝，炸自己。好，把那只地厅炸飞了，我操！还炸死了一只宝宝，我操！双方啊，状态明显我们会更不好一点啊。啊，龙宫不管，对面还得有两个宝宝配速才能卡上啊，你有可能掌控节奏。应该是实在没药了，要不然他不可能需要三方。我们这个队伍差了一个点，既然打蓝就没有必要象形，对吧？都是让你出不了手，应该把石头岭换成一个其他阵容。但是我不知道是换啥啊。换普罗。